来，我们前几期不是预言家已经预言很久了吗？对不对？今天该来查杀一波了啊！查杀是谁呢？哼，我找一找他那个小混蛋在不在啊？看一下哪个是啊？这个是谁？这个是老大。这个是谁？这个是谁？对，就是他，就是他，小潦草啊！我跟你们说啊，我说之前为什么每一次拍视频，一抓典型就是他，一抓典型就是他，完了你们还心疼说为什么我们每次抓他？原来是老天爷在暗示我呀，所有的坏事都是他干的啊！我不生气啊，我不生气，但我细细跟你讲来，为什么是他？他今天当着我的面干了一件什么事儿呢？来，带你们还原一下现场。今天小老四啊，当着我的面，在我的鞋架最底下一排的这个地方，原来放的是一双皮鞋，皮鞋外面包的有一个防尘袋儿，然后小老四就蹲到那个防尘袋上面去撒了一泡尿。我跟你们说，得亏那个防尘袋儿它是防水的，知道不？得亏那个袋儿是防水的，就它一泡尿影响不大，就那个尿既没有渗到鞋里，也没有滴到这个鞋架上，因为那个鞋架是竹子的，如果被这个尿给渗进去，那个鞋架洗了，你想想啊，一个竹子做的东西，也没有涂这个防水漆，被尿泡了以后，你觉得还能用吗？而且还是这帮家伙对味道如此敏感，你还睡得着啊？啊？你睡得着啊？你还？啊？快起来！你还睡得着啊？我说怎么每次抓典型都是你，一抓一个准儿，每次都是你，合着一次都没错哈。这个锅我跟你说，不是让你背这个锅，是这个责任就应该让你负担，你知不知道？你知不知道？你看看来，你看看这个家让你造的，那你们看看这个家让小老四造的，现在一个棉质的东西都不剩，这那为了防止他们又继续尿，我就直接拿了一个这个三姐的粉丝给他买的一个这个猫抓板，刚好外面的这个盒子我也没浪费，掏了几个窟窿，就直接给他们倒玩具，然后吧，哎，我真的是，就这个东西吧，给小猫玩其实挺好的，然后馒头偏偏要坐上去。你们想一想馒头那个吨位，你再想一想这个中间是空的，然后就变成这个样子了。不过没事儿，还能玩，而且你们看这个，看着没？现在知道为什么他们喜欢咬线了吧？他们不是喜欢咬线，你知道吧？他们是喜欢咬一切这个牙齿能咬得动的东西。这是谁干的多呢？小老二干的多。然后这个床呢，看被我改造成了一个双层的，上面这个是固定的啊。你看见没？是固定的啊，就是不会因为上面的猫把这个东西挪动以后掉下来，是固定的。至于怎么固定的，哎，你们也不需要知道，你们家也没有猫，你又不养猫，你就看看就行了。然后下面这个空间嘛，就刚刚好适合躺进去，可以躺3个小猫，可以躺3个。我现在看着你真的是，亏得我还那么喜欢你，你对得起我吗？啊？你对得起我吗？啊？我白喜欢你那么久了，我还替你辩解，他们都冤枉你，我还替你辩解，你真的是一点都不冤，我跟你说，你真的是一点都不冤。哎呀，你气死我了！啊！
真的气死我了。然后从今天开始，一定要开始给他们断奶，一定要开始给他们断奶。看花露水，你们看花露水的行头啊，看到没？略微，哎呀，就是略显得有点潦草啊，真的有点潦草，因为我刚给他做的，但是吧，它好用。然后这个衣服是什么呢？就是打底穿的，睡觉的时候也可以穿，就是那种摸起来丝丝滑滑的那种面料，所以这个衣服它弹性比较足，看到没？它弹性比较足，它也不会勒着它什么的，就正好把这个地方给它兜住就行了，这个地方。但是断奶的这一段时间一定要留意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这个地方如果过了几天没有小猫吃的话，它这个地方会肿起来，会出现胀奶的情况。不影响它走路啊，不影响它走路。要不然我们试一下你就知道了。来，花花过来，看没？是不是一点都不影响它走路？哎，我就逗一下你，没有打算给你吃，我就逗一下你。再过来，快来，快过来！对，快过来，快来！快过来！过来！快来！这是谁？你是谁？这是小老四不？是不是小老四？又是你，小老四确实长好看了。又是你，你是不是又想干坏事？难怪每次抓点心抓的就是你，一次都没抓错。啊！你气死我了！还有些粉丝的关注点真的很奇怪啊！上次直播，你们为什么呢？就是有些人的焦点为什么说我为什么要穿袜子？我跟你说，我在家里头我不出门，我光穿拖鞋我也会穿袜子的，因为我的脚特别爱出汗，你知道吧？特别爱出汗，你不穿袜子以后，你想象一下，脚底板上一层水，然后在那个塑料的这种拖鞋里头走路，就是这个咕叽咕叽的那种声音，真的，一个是那个声音听得很烦人，再一个就是这个脚真的很不舒服，所以我穿袜子是我的一个生活习惯，问题。你们不要老关注这种奇奇怪怪的点。哎，小老四咋整啊？给他关禁闭不？他们之前给我出了个主意，你看这个地方啊，就这个地方用纸板把这个地方一拦，就这个空间正好就可以给他们关禁闭。刚好我家里头有那种40乘60的那种方形的纸板还比较多，特别多，大概有几十上百张吧。如果真的要给小老二关禁闭，不，给小老二去了，给小老四关禁闭的话，绰绰有余。我跟你说，你不要学你的四弟啊，你要敢学你的四弟，你就不光是关禁闭了，你知不知道？你知不知道？你是不是也跟着他干过坏事啊？你们现在我跟你说，我一个都不信。你听着没？你听没听着？我跟你说话呢，你过来。你听没听着？让你们造的家徒四壁，那撒野尿肯定有你们的份儿，不可能全是小老四干的，不可能全是他干的。气死我了，真的是。你搁趴干哈？啊？你搁这趴着干什么？又来了。你看我镜头一对着他，他就开始了。赶紧转过来，二哥，你把脸转过来，对，瞅那个不屑的表情，你转过来，你瞅你这个不屑的表情，给谁看？啊？你以为你的嘴好了吗？来哈口气，
二哥越长越好看了啊，因为它的毛开始长起来了。你看看身上的毛，它现在身上的毛就和银渐层身上的毛其实差不多长，就跟三姐他们的差不多长了。等到它毛完全恢复到之前那个状态的时候，就不给它剃了吧，它还是长毛的时候好看。我跟你们说啊，我之前可能拍过一个视频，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到过。哦，我没发，就是一个什么视频呢？就它的这个毛长长了以后，它把毛和身子躺到这个窝里头，然后把毛平摊起来，把毛全部平摊起来，就刚好铺满。你们想象一下，就刚好铺满这一整个窝。我找一下那个视频还在不在，如果在的话，我就给你们放出来。就刚好你们想象一下，刚好铺满一整个窝，也就是说，一只猫，然后把身上的毛都平摊开来以后，就铺成这么大一个面积，真好看。我跟你说，真的是好看，是真好看。但是又能怎么办呢？而且它呕吐的时候，我也拍了视频。你们要不觉得恶心，我也可以给你们看。哎呦我的天，我真的是，就看着我都想吐。花花，你知不知道为什么给你穿这个衣服？你知不知道？我这个衣服还得时不时给它整一下，要不然它容易把这个腿儿就伸错地方。就它一坐，你看它一坐，它衣服就勒到腿下面去了。然后它再稍微一动，腿就从这个地方跑出来，然后钻到这里头了。就是你这个衣服得时不时给它整一整。现在小猫已经吃不着了，而且花露水现在也喜欢到处跑了。就你们看之前花露水是不会跳到这种地方，也不会上这个地方的，连那个它都不怎么上去，它就不会离开地面。然后我今天给它穿完这个衣服以后，我发现啊，就是先是在那个地方躺了一会儿，然后现在又跑到这个地方，我就感觉它的性格已经开始回归到了这个生孩子以前了。你就应该这样。但是啊，就是那个好吃的那个劲儿啊，是从她怀孕以后，也不是吧，是从她生完孩子以后才有的。她生孩子以前吃东西虽然说快，但不是现在这个样子，不是跟饿死鬼投胎一样的。她这个习惯是生完孩子以后的，这个习惯你可以不用改，你能吃多少我就给你吃多少啊，听话，真乖。不能再喂奶了啊！再喂奶，你这个肉都老长不回来了，一点营养全让他们造了。你这个口臭可咋整啊，二哥？咋整？怎么整？冻干的那个益生菌还在吃啊，还在吃。益生菌改善肠道这个东西，它是一个需要长期调整的一个过程，它不是说你今天吃完以后明天就有效的，所以我们只能等半个月呀，或者是1个月以后的事儿。二哥，我这个口哨的声音对花露水已经没有用了。你们看，我在这蹲着拍二哥，花露水就直接把头搁到我的头旁边。哎，你知道有时候就尤其是像花露水这种性格的，包括像馒头这种性格的，养猫其实最舒服的时候是什么？就是这种时候，就是你在一个地方待着，然后你的旁边，我说的旁边是指的在你1米的范围圈之内啊，不是1米的范围圈之外啊。在你旁边正好躺着一个像这样闭目养神的，然后像馒头那种特别佛系的猫，只有这个时候你才会感觉到养猫是真的是一个很舒服的一件事情，也是一个特别让人安慰的一件事情。什么事情是你觉得养猫一点用都没有呢？就是
哎，就是你在房间的那头，你家猫在房间的那一头，然后用一个很警惕的眼神看着你。哎呦，那个时候我跟你说，你就看着就是又生气又想笑，怎么呢？你就感觉你养了一个活祖宗一样。三姐不是这种性格，馒头，我们家猫其实都还好。然后二哥现在是，我没有教训他了，就是没有动手了。我说没有教训他，没有动手，而且就是能不说他我也尽量不说他，能不骂他我也尽量不骂他。二哥比以前要更加亲人一些，但是啊，他比以前更能作，只是说他没有触及到我的底线，所以就任他去吧。你比如说比较爱玩啊，开始上桌子了呀。如果他哪一天把我桌上的这个茶具给我打了，那就不好意思了。你看二哥这一坨肉摊在那个上面，来你们对比一下。你看看就这种啊，我跟你说真的就很容易被这种猫就一屁股皱眉的这种，你们自己看一下啊，都没有他一个大腿这么大，就这个，你们说是不是一屁股就能给他皱眉啊？后面好脏，不看后面太脏了。太恶心了。哎呀，前面你们自己就自动屏蔽打码啊，我现在给你手动打码。哎，我真的是笑死了。哎，看看我这个光秃秃的家，哎呀，是不是有点缺点什么东西啊？你们说是不是感觉好像缺点那个什么东西？你们懂我意思吗？哎，我笑得好猥琐呀！啊，对，老佛爷在这儿。然后呢，老佛爷牛油果那个窝不是没了吗？我给他又买了一个。我跟你说，也只有我们家老佛爷能享受到这种待遇，就他最喜欢的东西被霍霍了，我还能花钱给他再买一个。其他的猫都没有这种待遇啊。然后那个牛油果的那个窝在路上啊，好黑呀！我的天哪，我怎么感觉它像你是要动手是怎么的？你是要动手是怎么的？你把拳头突然一下子就握紧了。我给你买一个牛油果的窝，你怎么这么不屑啊？给你买一个牛油果，哎呀，哎，我给你买了个窝，牛油果的那个，那不是我霍霍的，你冲我凶什么？你冲我凶什么？你再这样，我直接买回来不给你用了啊！啊！你怎么这样式儿的？哎呦我的天，好乌黑呀！天哪！室内光线还是不如阳台的光线好。你看馒头身上的这个纹就跟穿了一层黑纱一样，黑纱。三姐，我不知道为什么又躲沙发底下去了。我捞它比较费劲，家里唯一剩的一个窝，万幸是没有被它尿。而且我发现小老四喜欢尿什么地方啊？小老四特别喜欢尿那种比较软和的。你看前面所有被尿的窝，然后窗帘被尿是因为旁边有个尿垫裹到一起去了，然后那个墙角被尿也是因为尿垫裹到一起去了。然后吧，前天其实也有个地方被尿了，只是说无伤大雅。什么地方？就厨房地上我放了一个不要了的短袖，是干什么用的呢？就是我平时洗个菜，水溅到地板上，我就直接拿那个用脚把它直接蹭掉了。然后吧，小老四就把那个给尿了。虽然说都没有证据啊，现在我跟你说，所有的这种问题基本上可以全部甩锅给小老四了。只有他当着我的面把我的鞋给尿了，其他所有的猫在我面前都是老老实实的上厕所用猫砂。好了，今天说的有点多啊，时间有点久
我们今天的内容就到这儿。哎呀，我开头又忘记说了，记得点赞投币，一键3连。然后我找一下二哥之前的那个长毛的时候铺满窝的那个视频素材还在不在？如果在的话，我给你们看一下，放在彩蛋里头。我们今天内容就到这儿啊！点赞投币，一键3连，拜拜。我跟你们说，二哥采棉花，不对，就应该叫采棉花。采奶也是一把好手，看着没？而且二哥采奶两个爪子都不在一起的，就一个在上面，一个在下，一个在上面，一个在下边。看没？小胖腿，接着采啊！快点的。对。继续。天哪！